林佳培，恭喜你已经完成了 KPI，请问你是否选择转换身份？我选择转换成恋人。好了，我是小尼，然后我选择转换成恋人。然后为什么转？是因为我挺喜欢白白的，我可以为我喜欢的人转换身份。白白其实有一点点喜欢小尼了。哎呀，别太难过嘛，就X 和普通恋人有什么差别呢？我没有做过任何一件不真实的事情去欺骗或者隐瞒，或者是要伪装自己。啊，好可爱。我对大家的感情都是真诚的，我觉得这就够了。来到这个节目就收获了真的蛮多的，比如说我第一天就遇到一非常好的朋友。你好你好。总算来了，我在这坐了好久了。我觉得你这衣服挺好看，咱俩一黑一白。你好凶啊。谁痛啊？男生心里排名第一的，第一名肯定是小崔嘛。你觉得我俩这个友谊也是可以，就是持续性发展的，就真的是很好的朋友，就是那种一见面就知道可以当一辈子兄弟的人。就子怡就真的像我姐姐一样，从第一天知道她是我学姐以后，我就对她特别有一种特别的好感。你在哪儿读书啊？初中高中在浦东。我在浦外上学。我也是浦外的。学姐，我可以带你一点，然后就往左边。这我知道了。对，就是这样子。大家的友情都是存在的，我觉得你是真的可以当姐姐看的。然后劲松就真的是他把我当弟弟看，我把他当哥哥看的。我们去打水漂了，看谁丢得远。哇，你这还挺牛，四五个了。再煎蛋吧。一会儿我给你煎，弄一个你的爱心煎蛋。王律就是真的像哥哥一样，我觉得他真的很亲切。其实跟他相处这么多天，我只想说，就是我想我四年以后也能像劲松一样优秀。对，说真的。然后文昌就是。羡慕不来，我也希望我以后能像你一样勇敢。
回钱。怎么了？给你喝，喝一个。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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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。谢谢谢谢谢谢。这个的话也是给他的。老吴真的是勇敢又得体，这就是光明磊落的竞争者哎。乌兰和米米他们刚来，虽然相处不多，但是就很好。然后三三呢？可能我俩一见面更多的是就是拌个嘴吵吵一下，我们一定能成为很好的朋友的。其实我来这个节目像是找家人一样，找兄弟姐妹一样。